直接给你，西西就不怕啊，咬一口，亲一下，纯阳来亲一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西西爸爸，来西西打个招呼。今天是来的外婆家的第一天啊。在这边的感觉也挺好的，因为早上一起来的话，这个太阳就直接照过来，暖暖的，挺舒服的。一大早的话，外婆就在杀鸭子、杀鸡。陈阳，你看这是在干嘛？杀鸭。我把腿筋全闹松了。早上的话，给我吃这么一大碗，有点盛气难却，不吃又不好意思。他们说我太瘦了，说给我多吃点，让我长胖一点。吃完饭在这里晒晒太阳，很舒服的。西西也很喜欢坐在这里。吃的东西看着手，现在外公带我们去抓鱼了，我现在赶紧换好鞋子。陈阳，外公说要去抓鱼，我们要不要去？抓都没抓完，还要说抓鱼。你不想去玩一下吗？那你玩石头吗？啊？玩石头。也可以啊。不过我还是感觉画画好吧。那你画完我们再去，好不好？西西，走了走了，把手机给我，手机给我。怎么又跑去拿水杯了呢？把水杯给我，你拿着水杯去不行，水杯拿过来。走了，走了，放了，我们走了，放水杯。你也去吗？我拿了，我拿了。现在准备去抓鱼了，因为我们老家连鱼塘都没有呢。我想捞鱼，不是，我想捞石头，好看的石头呗，因为我喜欢石头。你说今天能不能捞得到鱼？我们捞大鱼，捞小鱼干嘛？我喜欢小鱼。是，这个四周都是山，看见没有？这个村子的话，人很少的。这边的话，总共就七八户人家。这里两户人家，还有那边有一户人家，然后这边三户人家，然后还有这里还有两户人家，总共这个村子就这么点人。过年的话，这边的话气氛是真的是一点感觉也是没有的，但是这也是它的好处之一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边特别安静，早上的话能听得到鸟叫声，然后就是公鸡的打鸣声，真的就是特清静。按照正常来说，是养老是一个非常不错的地方。这里是一条溪，这里面的水常年也不会断的。这几个人都老老实实跟着，全是绿色蔬菜。西西的话，走这种路的话就不行，一定要牵着，不牵着的话很容易摔跤，一摔跤的话就摔到沟里去了，都是沟，看见没有？太危险了。走这个桥，感觉还挺危险的。这里的路真的很难走，不牵着它的话，寸步难行。对对，闹明白一点。这鱼是养的是吧？哎我还以为到是那个拿到上面去，我抓，我会跑的，不会。哎呀哎呀，陈阳给你，你不是说要吗？今天就你了啊，西西给你，西西就不怕啊，咬一口，亲一下，陈阳来亲一下。放心。哎呀，洗个手。哇，这个水好冰呐、啊，好冰呐、啊！这山里面的水，冻死了，冻死了。这山里面就是好，你看，把鱼养在这里也不会丢，要搁在其他地方的话，老早就被人拿走了，哪能养到现在？陈阳，你来拔一个好不好？
你拔得起哪一个？拔哪一个吧。我不知道，我可以拔这个。你拔吧，试一试。你拔得起哪一个，你就拔哪一个。哇，嗯，哎呀，哎呀，你拔起来了。这么厉害，拔了几个了？四个吧。三四个就够了。好了，几个逮到三公斤。这山里面的话，这个地的话是随便你开放，只要你愿意开的话，你就可以去种。就像这些地方一样，都是后面开发出来的。这山里面除了路难走一点，其他的都好。走下去就好了，没事的，跑下去。你什么都要玩一下是吧？两个哎呀，这个拔起来了啊！那爸爸帮你拿着吧。哎呀，又一根了！哇，好大的风啊！好了，好了，好了，拔太多了，太干了，够了啊！上去吧。我帮你推下去。你推我一下试试。太冷了，我回去了，走了，回去了，太冷了，啊。